前我习惯把他们这个纸袋剪烂了，然后后来免商说下次他们还要帮我来继续用，让我别浪费他们的纸包，所以现在我都比较温柔一点。哇哦，你这个要是做一个大圈的话，我给你100万。太了了，真的。这个是那种过雨看松色，随山到水源，人间有味是清欢，就是经历过世间的大风大浪，看见过世间的繁华，依然会喜欢的镯子。然后它里面的这种花型又非常的内秀，它不张扬，但是它里面的花真的很丰富，非常精彩，很好看。可惜是一个特别小圈，说能欣赏这样的镯子的人绝对都不是小圈口。你要一个多年轻的小女孩有这么丰富的人生，放个漏吧， 20万吧10万以内8万，3秒钟，慢慢。外国来。